总统蔡英文5.2产业创新系列行程，8日下午，蔡总统前左2在台中参访百德机械公司。中央社记者吴家社107年5月8日，中央社记者吕新慧台中8日电，总统蔡英文今天表示，智慧机械是台湾继半导体及面板后第3个兆元产业，智慧机械的发展正为传统制造业带来升级转型的契机，提升制造业生产力，更让原本外移的制造业回流。蔡总统近日展开5+2产业创新系列行程，今天来到台中，早上参访工业技术研究院的智慧制造试营运场域，下午则参访侨春金属公司及百德机械公司。总统下午先参观生产锌合金水龙头零组件的侨春金属公司，在董事长杨庆奇引导解说下，了解该公司产品开发、制程生产及组装测试系统。总统蔡英文8日前往台中展开5.2产业创新系列行程，参访智慧制造试营运场域、侨春金属公司及百德机械公司。在致辞时表示，智慧机械产业创造出更多优质工作机会，和企业与政府合作下，让智慧机器人产业做得更好。中央社记者吴家社107年5月8日参观过程中，总统拿起水龙头零组件，称赞其精密度及准确度，且一体成型的外观也相当漂亮。总统接着驱车前往百德机械公司，在总经理廖子恩的引导解说下，参观该公司工具机制成生产线。总统随后致辞表示，他今天是第2次参访百德，他发现百德公司大幅的进步。百德机械公司专门生产高阶工具机，被称为台湾机械业的劳斯莱斯公司的表现，在整个产业来说都是优于整体走势。总统表示，百德是一个智慧机械工厂，而他今天发现这个工厂本身也包含了许多智慧制造的元素，尤其是看到员工利用帕德管控制造进程，即当制造过程中缺少元件而需要采购时，采购人员可以马上利用手机处理。这种快速的资讯流速度，让一般人也可以感受到智慧制造的脚步。总统指出，近来外界纷纷预测美国制造业的回流是否会影响台湾制造业。百德利用美国制造的机会，把设备与服务带入美国市场，扩张在美国的营业，使得这2年来来自美国的收入大幅成长。总统相信，智慧机械的发展为台湾整体机械产业创造更多动力，在经济部及产业界共同努力之下，智慧机械是台湾继半导体及面板之后第3个兆元产业，智慧机械的助攻极具意义。总统表示，智慧机械的发展正为传统制造业带来升级转型的契机，不只让本土制造业的生产力可以提升，有许多外移的制造业，因为国内智慧生产的资源跟条件越来越好，因此有更强的意愿把高端产品的生产据点移回台湾。总统说，从产值、就业及薪资这几个指标来看，政府推动智慧生产已经产生正面的效果。以百德为例，除了持续加薪且幅度不低，人事也相当稳定，表示这里的工作具挑战性，而员工的福利与照顾也做得非常好。总统表示，目前是走向智慧机械、智慧制造的第1个阶段而已，后面还有很多的挑战，希望未来继续与百德共同面对挑战，让台湾的产业越做越好。编辑李淑华1070508。总统蔡英文又8日前往台中展开5.2产业创新系列行程，参访侨春金属公司，视察智慧化制程。中央社记者吴家社107年5月8日。